Hello， 你好，我是莫安基，我是你的小鸡鸡。这个视频我们开和把玩下 Joy Toy 暗源战锤 40K 圣血天使歼灭者型猎食者坦克。首先，这对盒子算比较大的，长度为48厘米左右，高度呢也有33厘米了。整体的包装呢还是和之前一样统一的风格。正面呢是猎者坦克的封面图，背后呢则展示基础造型和部分可打开的连读玩法。除了坦克外，我这次还另外购买了5盒普通的圣血天使重材来匹配这辆坦克，看看这辆坦克呢到底能装多少个小人。我们先来看看坦克的整体大小，官方给到尺寸，长度为41厘米，高度为25.6厘米，车体的宽度从两侧炮台开始算，那是35厘米左右，整体呢算是一个巨大的攻击性载具了。我们拿出重材呢对比一下大小，那可以看出两者之间大小呢是非常明显的。细节部分，我们从车头开始。车头部位一眼看过去呢是有非常多装饰。首先，正面是2个白色的浮雕，右侧为双头鹰和骷髅，左侧则是带有天使字样的绸缎。两侧的车骨架上，右侧是丢小队和白色骷髅图案，左侧呢为黄色血滴和黑色圣堂的标志图案。车灯部位也是有给到不同分色和网格的细节造型。正面呢是2面车窗，整块车窗是可以打开的，但是你将窗户打开是连着窗框一起翻开的吗？就算是棋子，打开后呢也是留下了窗框部分，抄都抄不明白。前侧整块车体是可以向前翻转打开的，打开后是可以看到内部驾驶舱的位置，也方便从前方把小人放在驾驶位上。车体的前上方有2个舱盖，舱盖是没有卡口，直接可以打开。舱盖外侧是很明显的喜字，内侧则用到比较闪的金属银色。车体的侧面最明显的就是2根烟囱和一门炮了，炮的分色还算可以，至少给了不同金属色来区分。装饰部分就一个白色大骷髅，因为炮是组装上去的，再加上是4口连接，所以炮的整体可以向外旋转360度，上下也有15度的翻转可动。顶部的瞄准器也在内部呢给到了绿色分色。烟囱部位可以看出是给到很明显喜字，应该是用来还原做旧的效果。车体两侧是有门的，门的下方是有2个连接，可以把门和炮整体向外侧打开。背后则是个大舱门了，可以向下打开，打开后就能看到内部运输舱的部分了。众所周知，链条部分是没有可动的，但每一块链条都是分件，按照道理设计下是可以做出可动的，但是暗源就是没有耐心。车顶部分就是坦克的炮台了，炮台的部分是搭载双联的炮管，炮管的尾端都是白色骷髅的浮雕装饰。另外，车顶上呢还有蓝色探测仪和一个雷达。炮台另一侧是有个舱门，舱门是左右打开方式，同样是没有卡口，直接扣开就可以了。炮台的后侧是给到一个箱子，箱子以封建方式给到，需要自行组装。箱子是可以打开的，里面的空间是很大，可以放点其他小配件。车体的后侧就是这些透气孔和一些内构的细节了。炮台是有卡口卡在车体上的，车体可以旋转。炮管的部分也是有向下翻转，就是卡得很紧，有物理的机械音效。炮台下方连接部分可以看到有4个连接点，整个炮台连着车体的部分是可以完全打开。看完外形后，我们来看看坦克内部的一些细节。首先，驾驶舱方向盘连接底部是可以向前后翻转的，上面的屏幕和按钮都给到了不同的分色。旁边的操纵杆同样也是可以前后转动，但个人建议不要多转，有点脆，容易断。驾驶舱右面的墙上有很多屏幕和按钮，都是给到不同分色，虽然细节都差不多，但是能区分出每个部位的装置。从车前尾巴向内侧看，在右前侧的墙上也是给到操纵台的细节。除去一些在墙上的屏幕和按钮外，在部分的墙上也是有给到坦克的内构细节造型。其他配件部分给到我们一个圆形的升降台，按照道理是组装在炮台下方的，但组装完后是没有固定点的，而且升降台是没有办法和地面接触，整个就是卡在座位上，算是一个比较没用和鸡肋的东西。另外给到我们3个带有雄鹰标志的箱子，3个箱子均可以打开，同样里面可以放一些小配件。最后我们来看一下重材和坦克的匹配度。驾驶舱的位置还算凑合，重材放上去没啥问题，但手握操作杆后感觉像缩起来一样，不是很自然。后侧运舱位置最多可以搭载2个重材，并且需要脱掉动力背包。炮台顶部的舱盖处也是可以卡一个重材，为啥是用卡呢？因为放进去之后只能用身体和手卡在外面，脚底是没办法接触地面的。
总体来说啊，整体就是个大塑料壳子，可玩性呢不是很高，但是呢布景或展示呢还算可以。但这个价位来说，只买个大壳子我是不太认可的。希望如果后面有类似载具的话，再多打磨细节吧。那好了，以上就是开口版的所有内容了，希望视频的话请一键3连，这对我最大的帮助和支持。我们下视频再见。